大家好，虽然今日气温已经有下降的趋势不过呢，不只是日夜温差大隔日温差也是很大。同样是白天呢，只差一天呢，也是可以相差个10几度对于种植呢，才是最大的麻烦对于这种日渐严重的急剧气候变化呢，在家庭种植上呢，我们也得跟着思考调整种植方式。这是10月初就先试菜先行测试种植的菠菜选在日照较低的位置呢进行测试提早种植的可能不过呢，没想到气温下降的速度太慢所以11月初采收的时候呢，看起来这种菜色就缺少了油亮感虽然是还不错吃但采收的方式呢，算是难得的拮据还得怎样采用割取的方式进行采收不过呢，菠菜初次采收呢，别整株拔起这样的方式呢，采收个几次没有问题10月24日尝试先行种植的过程呢，其实有汲取去年的经验躲在墙角低日照处呢种植的话，是可以延长种植的时间去年呢，曾经种到今年的5月都还有菠菜可以采收11月8日只是这次反向操作呢，提早在墙角呢也分批进场种植看看去年是尝试延长种植时间今年则是呢提早进行种植这样的目的呢，只是在提高菜的多样性不然一到夏天呢，叶菜类就只靠空心菜跟地瓜叶撑场会吃到有点烦11月13日，鉴于后院的菜色呢，明显感觉好很多，也许是到了接近可以轻松种植的时间了只是相隔一天的气温呢，仍然可以差个10几度除了种植的人辛苦呢，菜其实才生长得更辛苦菠菜种植呢，其实去年已经拍过不少品种的影片了，今年转移到前院顺道要做设施呢，所以就再重拍一次顺便呢，直接来比较一下撒播与调播的效果是否有差别但如果你是国外的观众朋友呢，那就先说声抱歉重新打上字幕的工程呢，菠菜的部分呢，大都还没有做好。关于字幕的问题顺道在此一起回答近期的影片呢，其实都有上字幕了，主要是因为发现有10%多的人呢是选用英文字幕所以在后制上改变了影片上字幕的方式对于使用中文观看的观众朋友呢，如果你觉得个人口齿不够清楚也是可以开启中文字幕字幕若嫌太小呢，那其实是您自己预设的，也可以由播放界面自行调整放大现在制作影片的方式呢，不再把字幕砍入影片中所以若有需要配合字幕观看呢，那就麻烦您自行选择所需要的字幕语言至于旧的影片呢，如果您看得懂繁体中文当初字幕是内砍在影片中所以就可以把字幕关闭近期补上重叠字幕的原因呢，那主要是要给使用不同语言的观众朋友看的。另外打开字幕呢，对个人的唯一回馈呢，只是可以知道观看的观众朋友呢来自哪个国家啦，然后先帮你自动翻译好字幕供你方便直接选择而已目前的设定呢，算是从后台看到所做的贴心自动翻译不过如果远在国外的您呢，观看影片的同时
可以介绍给外国朋友观看哈。这对于自认为台湾人的智慧呢，也算帮助不小啊。说实在的哈，对于身处号称农业首都的个人呢，实在非常想买点仪器哈，来进行检测验证啊。在此呢，就先由衷的感谢您大力支持。由于这瓦片有卡榫哈，后来调整完的防虫网呢，不需要再多进行支撑啊，算是又把所需的材料呢，又压缩到极致了。不过呢，防虫网成品呢，跟一旁的娃娃菜影片拍摄在一起啊，不好切割哈。对于防虫网搭设呢，有兴趣的话呢，建议您后续再看娃娃菜种植呢，应该会有惊喜才是啊。因为菠菜种植只要小心嫩芽时呢，不被鸟侵犯哈。如果没有养狗的话，是不需要覆盖防虫网的啦。个人只是要把院子下方这个区域做好固定式防虫网来预防呢狗直接从此处暴冲下田的视觉障碍啦。而到目前为止呢，您看到的松土与浇水其实都还没进行种植啊，这只是在将草拔除后友善环境的做法啊。杂草对土壤的遮蔽效果没了浇水的目的呢，只是让蚯蚓与微生物有喘息的空间啊。当然呢，也顺道观看一下排水效果啊。而这会再调整成日后不用掀开网子就可进行浇水的方式啊。终极目标呢，是可以进行放养就好而这样初步盖上网子就有避免狗踩踏的效果了。11月1号接下来终于要进入正式种植了，这算是初步把引粪拿来应用的第一步啊。本片呢会让引粪进场2次将种子搅拌均匀呢，通常是建议用颗粒大的沙粒的，但这水田很难找到颗粒大的沙粒而引粪呢刚好又有良好的团粒结构因此拿来将种子搅拌均匀呢也不错用打算在这块湿地上呢执行撒播与调播了。事先已经将左侧土壤表面铺平了，并预留覆土于中间隔离区右侧是挖出4条沟准备进行调播了。沟槽的距离约10公分因为种子已经均匀搅拌于引粪中所以左侧随手抓起均匀进行撒播。右侧呢，则只将种子撒播于沟槽里再将预留覆土呢进行简易覆上薄土约1公分以内然后执行浇水。因为这种子未事先浸泡过所以呢浇水时可以浇湿一点接着呢，再次让引粪进场因为这引粪的团粒结构呢很容易吸水也可能是这是吃素的蚯蚓产生的引粪所以呢颗粒更为明显含有土壤有机质反而较高覆盖完呢吸的水呢还可看到颗粒状。11月18号调整后的防虫网呢已经有了新的样貌这对于没有美术天分的我呢，算是已经自我感觉非常有艺术感了。而片头使用歌曲方式采收过的菠菜呢，经过10天的生长又可以采收了，叶片也比日前油亮许多虽然不知道附近的专业种植菠菜农人呢，时间选择频距为何啦，但约在10天前呢，已经开始进行密集撒种了。以上提供给观众朋友呢种植参考，谢谢收看。